想想8年抗战，当他们为国捐躯的时候，和我们的同志牺牲的时候，那流的血是一样的，都是热的。说实话，当年我很感慨。当我怀揣理想，奔赴延安的时候，我认为，只要是热血青年，只要是有识之士，都应该和我一样去延安，从那儿出发抗击日本侵略者。但是我确确实实看到有一批年轻人，他们站在山顶，迎候着闪电，他们的理想是黄埔，甚至是军统。那你认为他们的血不是热的吗？他们没有理想吗？他们不是有识之士吗？时至今日，我仍然认为，在他们这群人当中，有一部分人还守着自己的道德底线，在理想和现实之间困惑，在痛苦思索当中煎熬。你要这样说，我不同意啊！就好像当初我们上大学一样，同学们喜欢在一起聚会，大家讨论的话题就是将来如何为这个国家奋斗，甚至献出自己的生命。当然了，很多人更偏爱还是黄埔。1号的意思，我明白了，就是策反的空间很大。对。策反，我没有意见，但是策反戴威，绝无可能。戴威公开的身份是外事秘书，但根据我掌握的情况，他还是总统府，是老蒋的御用杀手。御用杀手？我们在攻克济南时，曾缴获了军统的几份绝密档案，其中就有2份是关于国民党左翼将军傅同仁在香港被暗杀的情况。1份档案是来自于女特务陈丽红，另1份档案就来自于国民党老牌特务韩志龙。2份档案从不同的角度得出同一个结论，就是在香港暗杀傅同仁的，就是保密局内部代号螳螂的杀手。而韩志龙也亲口交代，螳螂就是在当时济南活动频繁的戴威。傅同仁没去香港之前，是住在济南的。戴威是螳螂。根据我们掌握的情况，戴威曾秘密受训于美国的 CIA。对这样一个极度危险的女人，我们去策反她，等于自投罗网了。你刚才想说什么？我本想坚持，现在又想放弃了？不是放弃。老张跟我说的消息太突然了，我要好好想想。反正我是相信你。我觉得像策反戴威这种话，你要是没有十足的把握，你是不会说出来的。老师啊，我跟你说个事儿，但你得同意，暂时先不告诉老张。这么严重？说吧，什么事儿？戴薇是我妻子，你别一副目瞪口呆的样子。哼，我也是刚知道。哦，我一直以为他死了。8年前，在北平特高课杀了他全家。直到前些日子，我在报纸上看到总统府派出特使到南京的消息，我在照片上认出了他，我才知道他没死。他还改了名了，他原来的名字叫戴秉珠。我觉得这事儿太奇怪了，他怎么就特使？哎，1号，那这事儿有戏呀！我原本也这么想啊，但老张说他是御用杀手，那这事儿我得重新考虑。第一，我这件事儿要不要上组织上汇报？第二，还有没有这么做的必要？这事儿啊，是得好好想想，有点复杂。老邵，
沙，你觉得老张这人怎么样？老张，人不错，知书达理，度量也不小，可就是有点固执，有点急于求成吧。他是上面派来的，这也不算什么大错。我就怕他的思维方式不够开放，自然方法就会有些死板。还好他从善如流。没事的啊。回来了，哎，哎呦，今天菜新鲜啊！好，没事。老沙啊，怎么买这么多菜？嗨，这不是一下多来了10几个人，我大意了。老沙，细节决定成败。敏珠，光哥，敏珠。醒了，你终于醒了。你是谁？我叫谭静风。哎，你别动，医生说你刚度过危险期，你知道吗？你真的太幸运了。今天是几号？18号。我的同学们呢？他们都已经快到延安了。那戴敏珠呢？戴敏珠是你女友。她呢？听组织上说，被日本人送到东京去了。只要她还活着，你会见到她的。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呀。戴薇的公开身份是外事秘书，但据我掌握的情况，他还是总统府老蒋的御用杀手。喂，嗨，怎么样？你还好吗？我总是牵挂着你，因为你是美人，美人总是让人牵挂的。你是有钱人，有钱人的口袋总是鼓鼓的，容易有非分之想。不是吧？对了，我可以约你见面吗？我们昨天不是刚刚见过面吗？昨天，在哪儿？在医院，你忘了？哦，那不是我。他们也不是冲着你去的，他们是去找仇家的。你知道你们中国人的传统，恩怨两了，有仇必报啊。说吧，找我什么事啊？是你感兴趣的事情。对不起，我对你不感兴趣。哦，不，不是我。是别的人对你有兴趣，而且你对他也会有兴趣的，是吗？听着，你来了，你就会知道，我们对你是多么的友善，不像你戴小姐，总是拒我于千里之外。好吧，等会儿见。OK， 那我等你。
戴小姐，丽红，坐。戴假发了？为了盖住头上的伤。很漂亮，哪儿买的？谢谢。在香港。是你和戴老板去香港那次买的吗？你还真是无所不知。碰巧而已。其实那天我也在香港，而且也见了戴老板。戴老板答应我要去上海为我接风。我还记得那天我回上海，风很大，还好我是坐船回来的，而他坐了航空委员会派的专机，结果在岱山遇难了。我们去香港也是为了扶老，福同人也遇难了。是，我也是陪夫人去吊唁的。我被监视了。CIA。你又要说我无所不知了。事实上很简单，你杀了他们的人，他们自然要想尽办法报复。你为什么要杀他 Jordison？ 因为他是 CIA 的人吗？ CIA 只是他的公开身份，在暗地里他是一名罪犯。杀他是为了给他们一个警告，这里是中华民国，容不得他们在这里为所欲为。再说，杀他不是我，是国家。为了国宝。少校，你表现得太聪明了，虽然我很欣赏，但我还是要提醒你收敛一点。表现得太聪明，对你这个职业来说，不是什么好事。谢谢你的提醒。我不是表现得聪明，我只是说出面子上的事情。既然你选择了让我做你的随从，或者说，是工具，我不想哪一天死得不明不白。害怕了？和害怕没关系。你不是说过，我们是姐妹吗？我倒真的希望能够像姐妹一样的相处。不过，凡事都有个界限。也许这种界限对我们来说都是一种保护。明白。你怀疑我对我心存敌意，而我却选择了你做我的随从，还与姐妹相处，想知道为什么吗？你不是说过，我们彼此像是在照镜子吗？这是原因之一。你想知道我为什么对你心存敌意？原因之二。你想了解我究竟是怎样的人？原因之三。还有什么原因吗？有。冥冥之中，有一样东西把我们拴在了一起。什么东西？你想想，答案已经出现过了，而且还会再出现。好，陪我去新街口的雷西酒吧。雷西酒吧。对，当年的生意比现在兴隆。听说这里面都是洋人，到这儿来的人，什么人都有，中国人、外国人，五花八门，但都有一个共同身份：间谍。知道，远东最大的情报交易市场。没错，当时最大的情报买主就是我们。我们？所以我们的情报连美国人都不敢轻视，不是因为我们当时有多么厉害，是因为委座肯花钱。站长，现在申请点经费太难了。哎，中山1号的预算经费下来了，减半。不想听我说下去了。站长，您今儿是给我来讲故事呢？不讲故事了。日本占领时期，这儿就成了日本特高课的办事处。光复以后，原来的老板回来了，重新开张，生意也还兴隆。我指的是情报生意。不过最大的买主不是我们，而是美国人。明白了，这是斯文特的据点。
酒吧歌女田水莲。我就从这儿渗透。没时间了，我要尽快的知道斯温特到底在干什么。是。记住，是请，不是抓，动作要干净，不要引起国际摩擦。明白，站长。带尾巴来了，他是谁？南京站行动处处长马天笑。你被监视了。他们不应该冲着我来的。哼哼，他也许是来逛香烛店的。斯文特先生，我们在南京当家的时候，就知道这里的一个香烛店是 CIA 的店。他是在我们的默许和监控之下才生存的。特高课需要他们的情报。你还知道什么？我不是来跟你闲聊的。你约我来，我想你是同意了我们的交易。对，但前提是，你必须让我们先看到你所说的那个绝无仅有的真品。我之所以能够站在这里跟你讲话，是因为袁清华就在我手里。我保证可以让你看到，只要我的脚能站在美利坚的领土上。那你总该让我先饱饱眼福吧？我会的。他来了。我们该怎么办？见机行事。是。戴小姐，用我陪你吗？不用，你在车上等我。好。戴小姐，你来了。哎，入乡随俗，中国没有这样的礼节。但是在我的印象里，戴小姐是大家闺秀，从来不失礼节的。那是对于友善的人来说的。我不友善吗？你这次中国之行一点都不友善。里边请。请坐。Cheers。我知道 ，Judson 的确是有点过分了，但是他去绿牡丹真的是为了去找女人。只不过他选的地点可能正好在中央银行的对面，也正是因为这种巧合，他送了命。戴小姐觉得还不够吗？你说的非常好，事出必有因，有因必有果。对，但是他犯的只是错。
而不是死罪吗？给你看点东西。这是 Jordison 屠杀中国盗墓者的照片。Jordison 是政府的官员，他怎么会做这种事情？他是政府官员，可他同时也受雇于旧金山的国际金融机构下一个臭名昭著的犯罪集团，专门雇佣盗墓者开棺盗宝，拿到宝藏后再把他们杀了。Jordison利用自己的外交豁免权，不知逃过了多少次的惩罚。这一次是他自己撞上枪口的，但是他依然享有外交豁免权。可惜他根本没有来得及用。倒不如说你们根本就没打算给他用。一点没错，斯文特先生，我希望你能单纯一点。如果你相信我的话，你就去告诉外面那几个蠢货，立刻离开，而且停止一切报复行动，否则他们永远都回不了家了。冥冥之中，一定有什么东西把我们两个拴在一起。答案已经出现了，而且还会再出现的。陈立国，昨天晚上你是否见到他了？听他们说，将军认识八哥。他们也认为我认识八哥。哦，你认识吗？算是吧。3年前，我和站长在上海的酒会上见过他。他当时冒充国军的上校。哦，昨天晚上你见到他了？没有。我觉得戴维对八哥特别的关心。他的确挺深的，叫我过去谈八哥，结果他对八哥的了解比我还多。他了解八哥什么？上过北大，去过延安。北大，北大。现在我们终于可以友好的相处了。跟你分享一个秘密，我穿红色高跟鞋代表友好。那白色的呢？是不是就意味着仇恨？还有杀戮。请坐。戴小姐，中国人说的话真的非常有意思。不打不相识，不是冤家不聚首，很像美国人的思维方式嘛。利益呢是靠夺取来的，就像你们美国国土是从印第安人手里夺取来的一样。戴小姐犀利，告诉我吧，你打算从我这里夺取什么？
我不是躲，是跟你做生意。做生意？我又不是生意人，能跟我做什么生意啊？但是你做了生意人该做的事情。你错了，我在为我的国家效力。你的国家？是吗？斯文特先生，那些口袋里有钱的人，总以为钱能征服一切，所以他们总是做一些荒唐的行为。之所以荒唐，是因为他们没有信仰，没有国家，心里只有对钱的盲目崇拜。但是我不是，我不荒唐，我也是为了我的国家，甚至可以说是为了人类的历史。哦，是吗？当然了。因此，为了这些人类历史上的瑰宝，免遭共产主义的涂炭，我要向你提供一个我们得到的绝密情报。李红，李红，李红，天啸哥，来，起来。李红，走吧。哎，李红，李红，李红，算了，没时间了，走，走了。你怎么冒出来的？老天感召呗，不许二鬼子糟蹋你。怎么样，我来得及是吧？算了吧你，你是来执行任务的。任务？这里有什么任务？不说算了，我不问了。那你不好好待在车里，去包厢干什么？啊，想跟你报仇啊！包厢里的那个洋人不是上午袭击过你的人吗？戴小姐认识他。给我报仇？再见。哎，刚把你从魔爪里给解救出来，你也不说声谢谢。应该的。应该的。就是啊。戴小姐，我们去哪儿？去一个没人的地方。没人的地方？是，我想亲近一点。是。怎么了？伤口又疼了吗？啊，我头有点疼，可能是伤口吧。那咱们先去医院吧。我没事儿。你们呢，就是爱城的。我知道你们受过特别训练，忍受疼痛耐力惊人。但是你知道，人就是人，是人就总有弱点。要是你硬挺着不医的话，可能会出大毛病。车我来开。哎，戴小姐，听话。嗯。
照这么说，他是突然闯进来的，还是事先埋伏在这儿的？你不知道？我不知道啊，来得太突然了。你呢？你在干嘛？我没干嘛呀，你没干嘛？怎么？对不起，我是来拿酒的。现在去哪里？广州街。给我斯文特的房间号。你对他这么感兴趣，为什么？因为他是男人啊。我不就是男人吗？因为他是洋人。我说你还真是想开洋荤。那我告诉你，有什么好处？你想要的。是吗？会所的顶楼都是那个王八蛋的。OK。你要做的只是征服一个女人。征服一个女人，当然，一个握有特权的神秘女人。她还是一个 CIA 的品牌特工，所以，我们用重金酬谢。那我还有其他的选择吗？如果你拒绝，华府不得不另派一个人去南京。不过他现在不用再劳神了，因为你已经同意了。这是双赢，斯温特先生。美国博物馆将得到来自远东的文物古董，而我们得到的是巨额利润，而你得到的是你毕其一生也永远赚不到的酬金。哼，对。如果我还有命享用的话，三浦佐哲，前日本特高课大佐，在押死刑战犯。我们相信，在他的手中有不少的中国文物国宝。他也是我要征服的。他的日本同僚拒绝和我们交易。我们是盗宝集团，他们希望和美国政府的官员合作。很好，我们成全他们。参议员已和民国政府达成交易，把他从刑场上救出来。接下来的话，就看你的了，斯文特先生。但是这个危险系数太高了，他是日本战犯。不，他和你一样是个中国通，而且是个老牌特务，你不必为他担心。那我是
孤军奋战？不，我们在南京有庞大的组织机构。是吗？这要感谢 CIA， 他们对蒋介石丧失了信心，想撂摊子，正好由我们来收编。所以你不用担心你是孤立无援，我的人会不遗余力的来帮你，直到这些文物国宝飞抵旧金山。其他的也用不着我来教你了，你也是老手了。乔德斯，你好，斯文特，你的搭档。不是你对我感兴趣吧？我不敢。那就是你的老板。我的老板是美国政府。美国政府只会对委座和夫人感兴趣，还轮不到我。我先告辞了。等等，有事吗？其实是有一个惊天的大消息要告诉你，但是如果我就这样告诉你，让我觉得不太甘心。差不多是这个意思。那看来我要表现出更领情一点的样子。女人呐，是可爱。好些了吗？啊，皮外伤，没什么大事。你有爱人吗？有。那肯定不是马天笑。是的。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嗯，是。太好了，我们开始像姐妹一样了。我没有猜错的话，是不是又想去花园？你真是太聪明了。刚才我给总统府打电话，问下午酒会的事，他们说要用车，把车还给他们了。现在咱们没车，出去聊天吧。走。去那边坐坐吧。
少校，跟你分享一个小秘密，我穿红色高跟鞋，象征着友好。那穿白色高跟鞋呢？是不是意味着仇恨？不，还有杀戮。Somebody help me! What do you want? Hey, let me down! 老大，老大，Who are you? Huh? Let me free! Let me free! Let me down! 他叽里咕噜说什么呢？听不懂啊！给我打！是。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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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不要打我！不要打我！我会说中国话。Shit！ 你想会说中国话？那说什么鸟语啊？啊！再说鸟语看看，说说看。好了，说。小子，听好了，我现在问你问题，你如实回答，听明白了吗？好的。你现在老实告诉我，你干什么的？我叫 Swant， 我是美国政府的官员。来南京干嘛？当然是为了外交上面的事情。除了外交上的事情，还有什么？除了外交上，没有了。老实告诉我，还有什么？真的没有了。好，这个是你自找的。No no no！ No no！ Hey！ 放。说，除了外交之外，到底还有什么？没有了，真的没有了。你读过戴望舒的书吗？读过，《恶之花》。恶之花，秀班在他的笔下都能被描写得很美，美得让人起鸡皮疙瘩。是的，是有一点。我是不是也让你起过鸡皮疙瘩？也许吧。也许，是你在怀疑我就是螳螂的时候。是的。很好，直言不讳。那我直说好吗？好啊。刹车的输油管是你扯断的。你为什么会这么说？我去看过，在你去过洗手间以后，地上有刹车油。你怀疑我是中共的卧底？不是我怀疑，是杜雷，是保密局。哦，那你为什么要救我出来呢？因为我知道你不是中共的卧底。这样的话，不是很矛盾吗？不矛盾啊，合情合理。因为你是为了一个人。为了谁？一个男人，一个站在戴礼帽旁边的男人。你看了他一眼，虽然短暂瞬间，却让你制定乾坤。你是一个优秀的特工，但毕竟你还年轻，你还不够老练，不够老练到在危急关头掩饰自己的眼神。你的眼神不是镇定，而是平静。镇定是职业的反馈，而平静则是决意已然的表现。
你现在需要告诉我，我说的到底是还是不是？我不想回答。你必须要回答，因为现在到了生死的关头，一个危及那个男人生死存亡的关头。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我要你带我去见他。为什么？因为我愿意帮他逃过这一劫。为什么？我以后再告诉你。很遗憾，我办不到。那真的是遗憾，我也帮不上他了。CIA 昨天晚上接到情报，一支中共的武装组织潜伏进了南京，躲在一家染房里。你让他们停手啊！我求求你放了我吧，我真的不知道。行啊，四洋鬼子，你还挺硬啊！不说没关系，我去找那个娘们儿说。听明白？喂 ！Oh shit！ 你回来！我告诉你，我说，停。说吧。我给了他一份绝密的情报。姓戴的没在别墅。接总统府。是。给我接总统府。总统府吗？我是杜雷。什么杜雷？我是保密局南京站站长杜雷。我有急事儿，我要找戴维。戴维特使在吗？不在。下午有个宴会，在什么地方？天都饭店宴会厅。几点钟？好的。下午2点。现在才11点。报告。进来。站长，南京一共有19家注册过的染坊，19家，不包括没有注册的。废话，具体地址？待查。马上查呀！是。竟然不知道地址。斯文特说他没看，就交给了戴小姐。依你看，他会把这份情报交给谁呢？按规矩，按规矩，他可以送给国防部，送给中统、委座，甚至共党。我是说，您和他的关系？关系？什么关系？但是少校跟他在一块儿。少校？啊。你能确定他跟少校在一起吗？雷奇酒吧的时候，他们在一块儿。立即出动，全城搜索少校。是。慢。全站出动，秘密搜查。一旦发现少校，立即限制自由，送回站里。站长，违抗命令，军法处置。是。你为什么愿意帮那个人？你认识他，也许不仅仅是认识，你们是同窗，也是北大的。他是我的学长，真名叫吴同光，八哥只是化名。你查过他的户籍？南京没有他的户籍资料，北平也没有。
你知道的这么清清楚楚，难道只因为他是你的学长吗？他救过我的命，是我的救命恩人。你想回报他？是的。那你呢？你真的跟他没有关系吗？我以为这世界上只有2样东西，能够让你我这样的女人舍生忘死：信仰和爱情。我一直以为你是个冷酷无情的人。我冷酷吗？如果不是上面干涉，我可以查得出来，你就是杀害童泰的凶手。那你呢？军统的红粉杀手。如果我是螳螂的话，那我们就算是一对姐妹花。可惜，你不是螳螂，我们也成为不了姐妹花。可我已经打心底里认可你了。你打算怎么处理那份情报？我尽力了，他既是我的恩人，也是我的仇人，我别无选择。交给站长，除非你能找到他，我们可以做特殊处理。除了报恩之外，你还想得到什么？党国的利益。党国的利益？对，我来南京只为一个人负责，那就是伪作。我被授予特殊使命，我可以对任何人和任何事做特殊处理。只要文物可以送到台湾。对，你选我就是为了找到他。是的。凭什么？就凭你爱他。你想否认吗？他是我的敌人。爱情是没有敌我之分的。你错了，镇定跟平静对我来说是一样的，是一种职业的本能反应。我找不到他。上帝是宽容的，他创造了我们人类，就包容我们所有的弱点。你还是把情报交给南京站吧。你跟我一起回南京站。不，你身上有伤，还是回去休息。你就不害怕我把情报给泄露了？不会的，你说过，帮不了我。除非你骗我。后载门。哎，哥几个今天生意怎么样啊？不行啊，生意不好，赚了那么点钱，就是光拉活，拉个活，累得闲死呗。哎，说这天天闲着，还等着干？等活吧，风吹日晒。那你还能干什么呀？帮我跟着前面那辆3轮车。哎，好。记住了啊，2人一组，见到少校以后，把他带回站里。处座，万一少校反抗，我们可以开枪吗？我只说万一也不许开枪。是。胡说！没有个人恩怨，党国利益至高无上。如果少校违抗，就地制服；如果他胆敢开枪，就地处决。听见了没有？是。我没听见。是。还愣着干什么呀？准备出发。是。一个女人有那么重要吗？这跟女人无关。如果不是陈丽红，你会表现得如此拙劣吗？不是表现拙劣，我是感到不平。你有什么不平的？
我为我们付出和得到的不公而感到不平。放肆！你真想看到我上绞刑架吗？那你也不能这么对待我们。我们是在为党国工作，也是在为你工作。如果你代表党国的话，我们的心太寒了。我枪毙了你！你枪毙我吧，反正也是早晚的事。你说什么？李一杰死了，小刘死了，就连小翟都内部处理了。跟着你的人，就剩下我和少校了。你放着天都饭店的案子不让查，天天查少校是内鬼。你查吧，查出来我就亲手毙了他。站长，全站的人都看着，不光是少校，你看看，都到什么时候了？是，都到什么时候了？共军很快就打过长江了，那帮王八蛋还在查旧账呢。天笑，我们再也经不起失败了。情报是给戴小姐的，戴小姐有没有告诉少校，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再说了，戴小姐也是怀疑少校，怎么可能给少校？我们找少校是为了找到戴小姐才对，结果你在站里这么一说，全站的人都以为少校是内鬼，这对少校公平吗？我们应该去找戴小姐，除非戴小姐把情报交给了陈立红。对呀，这在逻辑上才能行得通啊！我这就去修改命令。不必了，他们都出发了。天笑啊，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是京城团结。我们对党国的忠诚不能有丝毫的变化。共军攻克南京只是时间问题。手里握着兵权的人，他们有军队，他们有寻找退路的资本，而我们呢？我们没有资本，还欠着共产党的血债。站长，我们只有一条路，不成功变成人。所以我们只有死心塌地地跟着伪作，用我们的战绩赢得一张去台湾的船票。明白吗？明白。我这就去找戴小姐。不用了，她迟早会来的。我们要寻找的是染坊。如果我们消灭了中共的武装，我们就赢了。让他们去找戴小姐吧。我们要找染坊，19个染坊，一个一个的找，悄悄的找。我相信，现在除了戴小姐，假如还有少校，没有人知道中共武装的消息，除非是美国情报局。在对付共产党上，美国情报局跟我们是一致的。美国情报局神通广大呀，他们怎么搞到了这份情报？斯文特为什么要把这份情报告诉戴小姐呢？斯文特一定和戴小姐达成了某种交易，
站长，美国人不见兔子不撒鹰啊！那我们该怎么办？他们一定有电话往来。明白，我这就去安排。不用，那是情报处的事。这件事完了，把斯文特放了。是。我们去警察局。是。师傅，更近一点。放心吧。我只能跟着他们，参加他们的行动，捣毁交通站，抓捕自己人。因为除了单日在这里，我不知道要到哪儿去找你。为了获取更重要的情报，有些牺牲我们可以忍受，为了你的安全，组织可以忍受。可是，什么是重要的情报？什么样的情报才更重要？我现在无法界定。说的是啊。保护是双向的，既是保护我，也是保护组织。我希望，如果在你们信任的条件之下，请给我一个紧急联络方法，免得我的内心备受煎熬。1号的眼光真好，你确实非常优秀。谢谢。我现在需要的不是你们的表扬，而是一个紧急联络方法。报纸。报纸。我是说我，在什么样的紧急情况之下，我可以找到你们？没有方法。难道只有祈祷？这是纪律。通常将军们的聚会，我们是不会错过这样的机会。即使搜不到什么情报，至少也能掌握战前动态。师傅，找个有电话的地方。哎，好嘞。电话局，请给我接总统府。师傅，过了电话亭就停。哎，我是保密局编号7179，少校陈立红。师傅，在这边等我一下。好。
帮我接刚刚这个电话接通的号码。总统府。我是戴维。什么？杜雷找我？好，我知道了。小姐，我们走。好嘞。三轮车，师傅，跟上前面那辆绿色棚三轮车。好的。小姐，您让我跟着前面的车，我这生意都没法做，这钱怎么算呀？不会差你钱的。好嘞。哎，别跟太近了啊。明白。太太，为什么叫我太太呀？您是跟踪您先生吧？别废话，等你的车。邪了门了，我这车呀挂号了，一连几天做的都是这样的生意，不是太太跟踪先生，就是先生跟踪太太。哼，更邪门的是那执行公务的。执行公务有什么邪门的？不给钱啊！不给钱，你会放过他们？人家有派子啊，军统的一掏派子，我还敢不放过人家？Pass， 你还会英文啊？那是。太太，您不会也有派子吧？你看我这样像吗？哎呦，这军统里头女特务多了，像您这么漂亮，外边都说了，叫色情间谍。你知道的还不少啊。嘿，聊点这个，登车就不累了。先停一下。哦。哎，太太，前面那车停了。放慢点，别靠太近。哦。师傅，我们也走。哎，美女跟踪美女，真邪门了。怎么回事啊？啊，太太，车坏了，您还是下车吧。不许动！小张，干嘛用枪指着我？对不起，少校，我们是奉命行事。走，犯什么事？弄反了。别管这闲事，跟我们一起走吧。燃防备。他是在跟我说话吗？他跟我说什么？什么病？南方？来方？怪了。把枪放下。是。丽红，咱们两个不是还有个酒会要参加吗？是啊。那不如坐我的车走吧。对不起，戴小姐，我们是奉站长之命送少校回站的。出什么事了？我们也不知道。哦，那我就亲自陪少校回南京站，可以吗？
那太好了。那就坐我的车一起走吧。走吧。走。你怎么会在这儿？那你呢？我本来是要回公寓的，后来我想了下，作为你的随员，却总不跟随在你身边。到了发薪水的时候，我怎么好意思？所以我打电话问了总统府，说酒会就在天都饭店宴会厅。可看来我们两个去不了酒会了。是啊，看这架势。我们已经查出了他的身份，他叫刘福来，日伪时期特高课的犬牙，绰号水耗子，是你们一直通缉多年的情报贩子。我们局长要我们一有消息第一时间通知你们。就在2个小时前，有2个船民在玄武湖边上的丛林里发现了他的尸体，他是窒息而死的，脖子上有清晰的勒痕。但是玄武湖不是他的死亡现场，他是死后被转移到那里的。他的遗物呢？啊，都在这边，请。两位，他的衣物就在这儿。鞋底发青的东西是什么呀？准确的说，应该是靛青。靛青，跟死亡有关系吗？怎么样？好像是染料。李警官，能把这个东西给我拿回去化验一下吗？我们这儿人手不够，都到江边修工事去了。我们局长说了，有关的东西和尸体你们一起带走。好，我们带走。站长，如果能化验出来确实是染料的话，他肯定是在染房待过，也许情报就是他弄来的。不是也许，是肯定。现在有些人替外国人搜集情报，这个水耗子就是最积极、最能干的一个。给 CIA？ 不会，他们早跑了，不会在这儿等死。那斯温特手里怎么会有这个情报？国际贩运集团大战在即，这些人最活跃，他们都是亡命徒，要钱不要命。斯温特跟这帮人有勾结，就是他不主动，那些人也饶不了他。我现在终于想明白了，中山1号虚虚实实、假假真真，我们面对的不仅仅是共产党，还有国际贩运走私集团。不放出点烟幕来，是很难取得成功的。但最后究竟怎么做，只有戴小姐一个人知道。对，如果戴小姐是中共的卧底，咱们可就死翘翘了。还说不准，戴小姐是个什么人，我们必须多长一个心眼。伪作的身边，也难免没有中共的卧底。可以把斯文特的情报当试金石用一下。要把它当挡箭牌。站长，您不是已经出了1张牌了吗？少校。你终于明白了。我现在在想，戴小姐拿到这份情报已经4个小时了，她现在在做什么呢？站长，如果戴小姐来了依然不交出情报，那咱们怎么办？我们也装着不知道。站长，染房的事情可是迫在眉睫呀。你亲自去查，如果确定了就是染料，
说明他没走多远路。染坊就应该在玄武湖的附近。我要是查到了呢？我们单独行动。那戴小姐和局座那边，有了水耗子，我们就掌握了主动权。看什么呢？里面这个布一匹有多长？你关心它有多长干什么？看看这些布能值几个大洋？臭小子，你给我下来！你个臭小子，站住！哎呦，哎，见过偷布的，还真没见过为了偷布还踩点儿的。染坊是不用踩点儿的。是啊，所以，哎，我这不冒着危险过来跟你说这个事儿了吗？你为什么不直接跟老张说？老张，才来几天，时不时的就说我们动作慢，啊，说我们没有什么革命的大无畏精神，说我们像蜗牛，啊，干咱们这行就是蜗牛，他不懂啊。哎，你怎么看这个事儿？撤！你不就是问我来要个意见吗？确保安全，撤！老张好办，那18个人呢？往哪撤？提前没准备吗？有准备，那风险也大呀。风险再大，什么地方能比现在的染坊风险更大？那现在就有一个问题，得说服老郑，他可是比较听你的啊。未必，真的，这关键时刻还得你出马，你得亲自跟他说去。我这眼睛还疼呢。那好吧，跑一趟。蜗牛，老张才做几天蜗牛啊？哼。你不是派人把少校押回来吗？误会，我怎么会押他回来呢？我是保护他回来。马上校说有人在跟踪少校，我担心医院暗杀的事情重演。哦，是吗，马处长？是的，戴小姐。昨天晚上我和少校在一起，的确有人跟踪我们。少校，看来这一切都是误会。站长的确想保护你的安全。谢谢站长。好，少校，那咱们可以走了。来，怎么，站长也想保护我的安全吗？哪里，上校。到。化验结果出来了吗？是。我要和戴小姐单独说几句话。是。戴小姐，我在大院等你。还有机会。哎，丽红，等等，来。干什么？丽红，你听我解释，不是我说的，是站长搞突然袭击。你和站长是师生，默契吗？我跟你说，你可是想多了。丽红，我听得出来，站长也在监视我们。是好的。不是监视我们，是监视我吧？哎，那个姓戴的有没有跟你说什么情报？什么情报？中共地下武装的事。说了。有没有说地点？没有。要小心，他为什么要告诉你呀？你已经知道了。我是从另一个渠道知道的。哦，我说你怎么会在酒吧里出现？嘘，
你千万要小心，当心他把屎盆子往你头上扣啊！我们找时间再细谈。你先去吧。戴小姐，我们还能风雨同舟吗？你想下船了？我倒没有，我只是觉得你的船离我越来越远了。哦，是吗？我有些困惑。将军，你的困惑不是因为我，是因为你自己。怎么讲？你做事缺少专注力。如果你专注于中山1号，就不会感到困惑了。是吗？你就是不甘寂寞，手伸得太长。其实我很乐意见到一个叱咤风云的将军，而不是被风云叱咤。